立法院展开大法官提名人审查，而其中大法官被提名人黄瑞明，他的妻子是民进党立委尤美女，还担任立法院司法委员会召集委员。黄瑞明审理法案的立场受到外界质疑，而黄瑞明表示，只要不涉及金钱、财产等利益冲突，依法不需要回避。司法院大法官被提名人黄瑞明还有一个身份，是民进党立委尤美女的先生，而尤美女同时也是立法院司法与法制委员会的召委。蓝营立委认为他的争议不小，将来担任大法官是否会回避尤美女提出的法案，黄瑞明表示依法律规定，回避是法律的规定，我严格遵守法律的规定，如果不因回避而回避的话，我自己在道德上也是一个代乎职守的行为，那这个法律呢是贵院的责任，是贵院的执掌范围。因为没有正面回复，立委蒋万安认为黄瑞明还没有准备好。另外也因为司法院长被提名人许宗力有在任的宪政争议，立委卢秀燕询问黄瑞明将来卸任之后是否会接受在任。将来你做完这任的大法官，你绝对不会用在任的理由行连任之事实。绝对不会，我可以承诺列入国会记录，我绝对不会。因为社会普遍上认为哪一个是最不受信任的？我这几天听到的资讯，法官好像是评语上，什么中正大学、什么天下杂志的报道，都说法官受到的不信任度是最高。那我个人，如果你问我个人的意见，我比较信任法官。蓝营立委轮番猛攻，绿营立委给台阶，大法官被提名人黄瑞明的资格审议依旧备受外界检视。记者郭采燕、谢启文台北报道。